多年前的噩梦再次笼罩在老美的上空。俄罗斯最新的帕克多战略轰炸机首飞时间越来越近，它的诞生也即将颠覆 B2最强轰炸机的地位。帕克多从外观看起来像是被拍扁的白天鹅，极具科幻感。该机不再像白天鹅一样追求极致的突防性能，而是把重点放在隐身上面。它利用了先进的材料，如等离子体隐身技术，实现了一定的隐身能力，使其在不改变飞机气动外形的前提下，达到吸收和散射雷达波的效果。据传被雷达发现的概率能降低为99%。派克刀是与白天鹅师出同门，也是由图波列夫设计局设计研发。战斗民族采用了4台117S新型发动机，单台推力可达31吨，这也使派克刀拥有了超过了2马赫的飞行速度，具备了超音速巡航能力。而且派克刀的最大航程高达1.5万公里，也就是说它不在空中加油就可以飞到老美的西海岸，这也是 B2轰炸机所不具备的性能。帕克道还可以在亚音速巡航状态下有30个小时的滞空时间，可挂载30吨武器弹药，尤其是超音速导弹甚至能打击7000公里外的目标。它携带的多用途巡航导弹和制导炸弹，使其具备了战术打击与战略打击的能力。另外，帕克道还能适应各种战场环境，哪怕是土跑道或短跑道，它依旧能从容起飞，可在任何气候条件下执行作战任务。从以上内容看来，帕克道拥有极其强大的性能与极强的隐形能力，比图160更具战略威慑。它的出现保证了俄罗斯空军未来与美国拥有相同实力，甚至是有超越老美的战略轰炸力量。